月六日晚，有网友在微博晒出王菲和刘嘉玲一同聚会饮酒的照片。照片中，两人均穿着黑色上衣，皮肤都白皙细腻，且亲密的头挨着头，手捧酒杯做干杯的姿势，面对镜头露出微笑，心情大好。一起在餐桌上饮酒，两人还和友人一起合照。而天后王菲看上去酒量相当不错，看到刘嘉玲、王菲早前的合照，就知道二人姐妹情深，私交是相当的好呀。两人同框出现实在太养眼，惹得网友围观直呼，两个女神级别的人物。